我知道，你是一个既有决心又有恒心的孩子。哎，但凡这样的孩子，一般的都非常有前途，哈哈。但是执着有的时候是好事儿，有的时候又很误人。我是过来人了，你听我一句，人生有很多的道路。不一定只选一条路。你看，你和小璐都这么年轻，我们真的不愿意看见你们背着一个沉重的包袱，而且又选择了一条既没有希望又艰辛的路，明白吗？是路选择了我们，一开始懵懵懂懂，等醒过来的时候，才发现我们已经在路上了。我知道，过去的这些事情啊，对于你们来说很不公平。这些事儿放在十几年前，也许还能分得出来是谁对谁错。可是现在呢，三个家庭都是伤痕累累的，这场悲剧没有赢家。看着你和小璐这么苦苦的挣扎，我们也觉得心痛，但是没有别的选择。何教授，您不用再说了，从一开始我就明白，我跟小璐不会有结果的，只是我不太甘心而已。从我知道真相的那天起，我就已经决定跟他分开了。现在只不过回到原点而已。你放心，我会跟小璐分手的。你已经办好手续了，到什么医院当副主任是吧？恭喜你啊，咱兽医就是牛，以后当了国际知名大专家，可千万别忘了我。不会。你说过要带我去一个地方的，你没带我去，说话不算数。哪儿？你小时候在山上待过的小屋啊，其实我知道你是逗我玩的。每个人心里小时候都有一个童年小屋。我小时候就听过一个童话，说森林里面有一个小屋，住着好多好多的小动物。当时我就跟我姐说，说什么时候我们两个人能住进去啊？我带你去，别开玩笑了。真的，我不想让你把我当成骗子，我想证明给你看，我对你说的所有的话都是真的。哎，你怎么带这么多东西啊？都是山上野营用的，小屋好久没人住了，怕你受不了。谁会受不了啊？我才没那么矫情。那你行李呢？我行李都放车上了，明天医院的车会过来接我。来，给我背包。哎呀，不用了。真没事儿。没事儿，我比你有劲儿。嗯。
看你让我说你什么好啊？这么大事儿，你为什么不跟我打声招呼？啊，那这样，明天呢，我跟你叔去接你啊。哎，小洛，千万注意安全啊！哎，不是，哎，怎么着了？他们俩人住哪儿啊？他上山，你怎么能同意呢？啊，真看出不是你亲闺女了，一点不心疼。嗨嗨嗨，怎么说话呢？我怎么就不把小鹿当成亲闺女了？我正是因为把她当成亲闺女，我才让她去的。哎，你懂什么呀？你知道这一个晚上对他们俩意味着什么吗？人这一辈子总得留点念想吧。何永平，你记住了，有些回忆是可以帮助一个人度过后半生的。哟，我还真得刮目相看你啊，看不出你还能说出这么有哲理的话来。有哲理的话多了去了，你别以为就你们赵副院长会说。你说什么呢？我知道你理解不了，哎，我也没指望你理解。你呀，你压根儿就不带着感情生活的。再我说一遍，我说怎么了？我就不站住。孟九通，你站住！就不站住。你告诉我明天几点呢？圣义，我找了半天，原来你在这儿啊！来，今天晚上的星星可真多呀！城市里太多灯光了，路灯、霓虹灯。如果没有这一片漆黑的话，也看不见星星的亮光。你说的好像还挺有哲理的。就是，别以为我听不出来啊。现在的星星比之前的少多了。我记得小时候我最愿意做的一件事情就是躺在长椅上数星星，数着数着就睡着了。妈妈再把我抱回屋里。你小时候真的好幸福啊。其实幸福就是简简单单的活着，就像你一样，没心没肺傻笑，遇到什么事情都可以傻笑面对。哎，我估计这个世界上像你这样思想进进的年轻人不超过十个。我觉得这个世界上像你这么优秀的人才也不超过十个。咱俩这是干嘛呢？互相吹捧呗。反正今天晚上只有星星没有别人，明天下山以后就当什么都没说过好了。只有星星你知道吗？现在星星发出的光都是几千年前发出来的。那么久以前啊，那不就得唐朝了？你学过历史没有？几千年前至少也是春秋战国时期啊。这样啊，反正在你面前就面不算敌人，没关系的。小龙，你说人生为什么那么短暂？所以啊，你更不能自寻烦恼。没错。圣依，你以后是不是不会回来了？那等以后成了家，有了孩子，一
才跟你长得像不像？嗯，你也一样。哎，你看，几千年前发出来的光，都美啊，是吧？开锅了，不是你这什么破车呀？坏的可真是时候。哎，你知不知道小鹿在荒山野岭呢？万一出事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你说这闲话有用吗？当务之急是赶紧找到水。哎呀，行了，一坐你车就倒霉。还给你飞天猪。再见。哎，再见。累死我了！你这什么情况啊？什么什么情况？你不要水吗？来了！你这也太败家，太浪费了。要不你把它弄走了，这水就给你喝。没法说你。没法说，我还没法说你那个破车，赶紧！太浪费，你别推我。太耽误时间了，林丹，别废话，快快快快！我们车上等你们啊。娘子，走吧，别让你等急了，一会儿医院的车也来接我。再见了，少爷。你留着吧，做个纪念。黄医生，没事，就是想再叫你一声。
我弄的。你每次碰见我你都倒霉，你就离我远点嘛，三米以外不就没事了吗？我有，这不是我吗？哦，上次没用完。喂，戴着耳机好像在听音乐呢。晚饭吃了两碗，这孩子不会有什么事儿吧？有什么事儿挺好的，你别瞎担心。你一定要做到24小时的监控。我告诉你啊，今天呢，你晚上就睡在客厅，这样可以随时观察他的动向。啊，不会吧？你怎么又给我派活啊？怎么了？哎，什么叫我给你派活啊？你是小鹿的亲叔叔，你不知道吗？你就应该辛苦点，自觉点，打心里往外的很高兴的认为这是你的责任和义务。好了，有什么事儿随时通报，我挂了。他怎么说？说小鹿在听音乐呢。哎，你说这不是有点反常吗？是啊，这就不太正常了。要我说啊，就是我妹的性格太要强了，她是装出来的，她肯定是怕咱们担心她。嗯，今天我和你叔啊上山把她和方一山接下来的时候，开始呢小鹿跟方一山告别的时候还跟没事人似的，结果在回家的路上这一路哭得跟个泪人似的，怎么劝都不行，说这会儿听上音乐了，这不是有点危险吗？嗯，这样，明天啊，你把小鹿约家来吃饭，咱们做一桌子饭，然后呢，让他分分心，你说呢？行。现在的星星比之前的少多了。我记得小时候我最愿意做的一件事情就是躺在长椅上数星星，数着数着就睡着了，妈妈才把我抱回屋里。秀英，你以后是不是不会回来？等什么时候你成了家有了孩子，一定要让我看看，我看看他长得像不像你。嗯，你也一样。这一个月有几个重症病人都出现了逆药性反应，出现这种问题的原因很复杂，有可能呢是剂药量超长，还有一种可能是病人自身的反应，还有一种可能就是重症监护过程中出了问题。咱们娘仨，三个女人，关上门吃顿饭，喝顿酒，好吧？哎，小鹿，来，尝尝姐做的鱼。你也吃啊，姐。嗯。小鹿、小雨啊，你们爸爸妈妈呢？走了有一段时间了。这段时间里呢，家里发生了好多事情，我也想了好多，反思了好多。
也悟到了好多。其实我特别了解你们妈妈，我姐呢对她两个女儿只有一个愿望，就是希望你们能够快乐地活着。她并没有盼望你们一定要多么显贵，事业多有成，她只希望你们能够平安健康的、快乐的生活着，不管碰到什么样的事情都能很快乐。来，咱们就为你妈妈的愿望快乐的活着干一杯。来，岳总你好，我是方一山。哼，听出来了，怎么着，什么事儿？几个月前我们医院从你那里进了三台 N5 型呼吸机，你还记得吗？记得，东林医院怎么了？明天我想约你当面谈一下，这件事情非常紧急。啊，行啊。当年你爸和你妈发生了灾难性的事件，而且他们十年没在一起了，你说奇怪吧，最后他们居然是同一天走的，这能证明什么呢？只能说明他们还是相爱的，是幸福的，我们应该感到欣慰才是，对吧？我要是能找到一个值得我同时死的人，这辈子我就没有什么遗憾了。可是太难了，人活着呀就是过关，这最难过的呢就是情感这一关。小璐，你知不知道全家人都在关心你的感情问题，你的爷爷奶奶、姥姥姥爷，还有你姐、我、你叔叔，我们大家都能理解你的感情，我们甚至都在想是不是可以努力的去接受方医生。姨，你放心吧，我不会和他再在一起了。我只想告诉你一句话，人生不一定是有情人终能成眷属，人活着有的时候你必须学会的是放弃。我是在忘啊，可是我越想忘记就越是忘不了。放心吧，这几台 N5 系列的监护器都存在着严重的问题，我不相信你之前没有察觉。我真的不太清楚。这是我让护士们记下来的记录，你自己看看。这是要出人命的，我们用 N5 系列的机器监护的都是重症病人，不能有任何差错。那就马上停下来。我们已经停用了，不过很可惜有三个病人已经出现了不良反应，我们没有及时发现。在没有调查清楚之前，你敢肯定是因为 N5 系列引起的吗？我没有下结论，我说呢只是怀疑。这些怀疑能不能在你这解决？别用这种眼光看着我，我们不陌生。我已经上报医委会了，我只是以朋友的情谊提醒你，希望你尽快查明真相，否则酿成大错对你没什么好处。什么事儿这么着急啊？你给我好好看看这三台机器，根本不是从正规渠道给我进的。这是有人在陷害他，
谁跟你胡说八道的？陷害，是我亲自去查的，还有错吗？我告诉你，这可是人命关天，我对你太失望了。哥，你听我跟你解释，别给我解释。三台 N5 马上给我退回去，所有损失你一人承担。我上哪找那么多钱去？岳良平，别出了事就推给我，你就这么对兄弟？你把我当成兄弟了吗？我可以告诉你，从今以后我没你这个兄弟，马上给我出去。尚卿，你回来了。啊。尚卿，快过来看看。尚卿，快来呀。来了。看怎么样，好不好看？你没事，你折腾它干嘛？哎。你家这窗帘都用几年了？不太记得了，应该是搬进来的时候就有了吧。你知道吗？我以前啊一直以为这上面是幅画呢，今天仔细一看才知道，原来是脏的。脏了，洗干净不就行了吗？那怎么能一样啊？告诉你一个秘密，这看一个人有没有品位啊，其实就看他们家的窗帘，根本就不是什么沙发呀、地板呀。这窗帘有品位了，人自然就有品位了。哎呀，我还打算把这个房间再布置一下，这里阳光特别充足，比较适合小孩子的成长发育，你觉得呢？尚卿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？公司和家里都交给你了，你就放心吧。在家里不是说好了吗？你只要负责把儿子的抚养权争取到手就行了。行了，我进去了。知道吗？我这辈子真的很倒霉，但有一件事情我感觉很幸运，就是有的你。快去吧。The new departure time will be 5:10 p.m. Thank you. 先生您好。啊，请。Please exit 319-7号班。请往八厅的门口等候。喂。孟总出事了，工商和检察院的人都来了。你们公司是通过什么渠道购进 N5 系列的？肯定是正规渠道啊，我们公司常年都和外资进行贸易的。可是证据显示你没有三台机器是从其他地方进的，恰恰是这三台机器导致了东林医药事故。你们法人岳尚卿他现在在哪里？他出国了。孟总，什么事？会计说账号被封了，一分流动资金都拿不出，明天就是发工资的日子，问怎么办。孟总，现在外面谣言很多。都说什么了？说岳总提前知道消息先跑了，今天已经挡了两家电视台，非要进行跟踪采访，还查出来说。说呀，别吞吞吐吐的。说您当年做假药代言的事儿，
还说您换了个身份跑这来害人。您拨叫的用户已关机，请稍后再拨。小雨啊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不说话呀？我已经好几天没联系上你了，我还以为你出了什么事儿呢。哎，别提了，这手机被人偷了，又忙着跟律师见面，跟儿子见面，这不闲下来就给你打电话了吗？公司里出了一点事，我想跟你汇报一下。恩武，对，这么晚了还不在线上，您好，请不要挂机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。什么？方一山他找过你？尚卿，你先别着急，先把你儿子的事情处理好，公司这边还有我呢。我没想到这么严重，我真的恨不得马上飞回来。你现在回来也没有用啊，薛伟他已经跑了，现在工商和检察院的人都在找他呢。我真是被他害死了。小月，公司那边是不是现在特别乱？公司这边你不用太担心，我会帮你安排好的。不过，你说。不过你要记得，明天上午十点，你一定要打个电话给我。记住了，明天上午十点。行。明天上午十点，我给你打个电话。哎，你们怎么不好好考虑一下呀？我现在已经很后悔了，早知道早就离开了。现在我一分钱都得不到，我找谁要去？找我？找你？大家跟了岳总这么多年，跟你们比起来我算是个新人了。难道岳总的为人大家还不相信吗？现在公司遇到这种危机，正是大家齐心协力共度难关的时候。至于恩武的责任问题，我没有发言权，所以我也没法判断责任。我只希望大家作为公司的一员，在这个时候不要听信谣言，岳总过几天就会回来解决问题的。那我们的工资呢？对啊，账都被封了，公司一分钱都没有。工资大家不用担心，这个不用岳总签字，我就可以发给大家。喂，岳总。好的，我明白。告他们，不管发生任何问题，都回去处理，天塌下来我一人顶。用不着，现在关于你的谣言有很多，但是大家都能齐心协力，你就放心吧。你们都听到了吗？现在我一分钱都没有了，我怎么生活？你们放心，我保证明天就发工资。大家都听见了，现在是公司最困难的时候，有孟总在，大家还怕什么呀？那好吧，走吧走吧，上去吧。走吧走吧走吧。刘月，小陆太医，您快去看看吧，九童他受伤了。好好好。哎呦，怎么弄的？不是，怎么是你啊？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哎，我是大夫，我不在医院，我应该在哪儿啊？怎么受的伤？我们在楼下小饭馆吃饭，碰上一桌流氓欺负小服务员，店里的伙计就跟他们打起来了，盘子碗碎了一地，九童他就看不过上去劝，结果被人一推，一屁股坐在酒碴子上。哼，孟九童，你是见义勇为啊，看不出你觉悟还挺高啊。那是英雄落难，可是没想到今儿落你手里。护士拿剪刀来。等等，我要求换大夫。换什么大夫？今天值班大夫就我一个。不是，那也不行，换一护士也可以，反正你不行。孟九童啊，
你要是对我有意见，可以到院领导那儿去反映。但是今天你来到了急诊室，这归我管，就得听我的。好了，你可以走了。217，剪刀送进来。主任，剪刀来了。不是你喊什么呀？我还没动呢。喂，你终于露面了，大家都在传你已经携款潜逃了呢。你说什么呢？我凭什么要逃啊？我跟你说，你给我时间筹钱，我会把医院的损失赔上的。已经不只是赔偿的问题了。又怎么了？秀还没有消息吗？孟总一直在找。告诉他不用找了，秀伟的失踪和资金的外流是同时的，他既然想逃，就不可能让你找到。副总，咱们公司这次是不是撑不过去了？你去通知一下财务，让他把公司账面上所有的资金都给我提出来，给大家发工资。辛苦了。那我就先出去了。去吧。叔，我觉得吧，像你这么喜欢行侠仗义、见义勇为的人吧，真的应该去学点武功，要不然啊，受伤的人总是你。武功？别给我提什么武功。为什么？提起来我就会联想到这个武侠小说，这想到武侠小说啊，我就会想到《倚天屠龙》，然后就联想到你姨。这跟我姨有什么关系啊？哼，这何永平整个一灭绝师太。拆线。主任，不是那个，这点小事就麻烦小路就可以了。那个何主任就不劳烦您了。那怎么可以呢？你是我接收的病人，我当然要对你负责到底。莫小路，上班的时间不在自己的工作岗位上，跑这儿来干嘛？啊，我现在就走。水果给你放这儿了，一会儿吃啊。躺好了。裤子脱下来，剪刀要大号的。岳总，我们是不会走的。对，我们是不会走的。谢谢大家。我今天呢，不是以一个公司老板的身份和大家说话，是以朋友的身份。现在公司的状况呢，不用我多说，大家都看到了。但是今天我特别的开心，因为有这么多人站在这儿，能坚守到最后，这说明我岳长青的人品呢，还值得肯定。特别感谢大家对我的信任，对这个团队的忠诚。如果有一天我岳长青呢还能东山再起的话，我一定告诉你们，能跟你们一起工作真的是我的荣耀。谢谢。来，为了我们的友谊，干一杯。